我是一个巨蟹座，那这个巨蟹座是信或是不信，对不对？他正好又喜欢音乐，又喜欢 做音乐的创作。那巨蟹座是喜欢待在家里，创作人的是喜欢到处流浪。那我觉得我可能都一直应该都是一直把音乐摆在还蛮重要的位置。你必须要靠着这样子的流浪的行迹来写歌嘛，来工作，甚至享受一些这种地方的这种沧桑，它的变化，它的所有这些折磨，来让音乐本身也慢慢成型成另外一种状态。香港会有一个九七在前面嘛，会蛮有趣的。我觉得那是人类史上第一次把社会主义跟资本主义融合在一起的一个地方，所以我就决定到香港去发展，跟一些导演的朋友，徐克啊、施南生啊、泰里罗宾啊、杜琪峰啊，就开始一些电影配乐。因为我不会讲广东话，所以就跟他们讲英文，然后从电影配乐这种不需要语言的这种音乐的模式开始。每一首情歌其实都是一个家的一个幻想，但是它是一个严肃而且其实蛮浪漫的一个主题，我觉得它有必要被琢磨。回到台北是2014年的事情，因为我想让小朋友学国语。第二个是台湾的空间相对来讲比较宽，比较大一点，小朋友在家里就可以跑了。比如我们在吃水果，我叉子正要插下去，哼了一下，我一看女儿，一口已经进去了。那突然间我就一个画面出现，这个画面已经很久很久都忘记。我想我小时候吃东西不是也是这样子吗？那变成你自己回忆童年自己最小的时候一个方式。对于说的声音，无言的话，想着你心心事，梦里无的你正安安处理，和命运相许。人的心有些地方你会觉得你有一个毛，你定得下来，跟这个旋律，这个想起来的歌词，你甚至用的乐器，它会在一起。我这样来来去去，从大概八岁开始摸我哥哥的那把那个新力升级，然后开始到现在也蛮久了嘛，对不对？可是我就觉得我其他没有太大的进步了。我就把一样事情继续做，做到你有一天哪天走了进坟墓为止，那个东西就是你一辈子从事的一件事情。这种专业度在我们的世界里面，我觉得有必要去把它实现出来。就音乐职人很好，资深音乐人也很好。